近日，外交部紧急约见日本驻华使馆首席公使治水史雄，就日方近期一系列涉华消极错误言行提出严正交涉。您对此如何看？中国外交部召见日本驻华首席公使，就一些错误的言论提出了交涉。一方面呢，日美两国领导人的联合声明中太关注中国了，好像日美两国领导人心里想的都是中国，这也反映了一个危险的趋势，那就是日美同盟越来越变成针对中国的一个同盟。另一方面，印太战略的一些多边会晤也是在日本召开的，包括四方对话、启动印太经济框架等等。虽然拜登的亚洲之行首站选择去了韩国，但是日本是这次亚太之行的重心和重头戏，尤其是日美领导人联合声明进一步显示了美日双边同盟在印太战略中的特殊的地位。第一呢，印太战略是美国主要的战略规划。拜登借着这次访问行程，就是想吹响印太战略的集结号，尤其是启动包括13个成员国在内的印太经济框架。印太经济框架推出之后，各方也看到，这只是一个倡议和框，涉及到很多高级的议题，尤其是技术产业链，但是并不是所有的成员国都有能力跟美国建立一个排他性的产业联盟。更重要的是，这个框里面没有市场准入和关税的问题，不能为成员方提供分享美国市场的优惠条件，这等于说是画饼充饥。第二，就是四方对话机制在拜登上台之后，其政治层级是急剧上升，达到了首脑层面，但是依然很空。四方对话中的短板也是非常的明显，印度的热情不高，要寻找四方之间的公约数并非易事。看四方会议之后的联合声明，也可以看出其中的端倪，那就是措辞非常的谨慎。印度从2年前比较积极的姿态回退到比较均衡的外交轨道，没有印度的积极参与，印太战略只是一个海洋国家的集团，它上不了岸。第三，就是印太战略还是个概念，其中合作的机制呢是碎片化的，这是非常有意思的一个现象。原因就在于亚太地区的合作已经形成了自发秩序和逻辑。亚太和印太呢，虽然只有一字之别，但是呢，其中的内涵迥异，一个是地缘经济合作的概念，一个是地缘政治的概念。所以，拜登吹响了印太的集结号，在亚太地区也很难集结。而亚太国家能够做，而且能够做成的是不断的做实和提升现有的合作机制，比如说 RCEP 已经落地生效，反映了亚太和平合作发展的时代潮流。